我是远山，英姿挺拔气宇轩昂，才高八斗为国人民直爱报道，我爱鬼岛的中华人民。我是远山，我看海峡。首先，我要请各位持续加强保防的工作。欢迎收看本周的远山看海峡。民进党准备推动保防法，调查局将扩编600位保防员进驻各个机关，到底会发生什么事呢？我是保防员，现在我要搜索、调查、查控一下所有东西。什么？法官同意的搜索票呢？你们都不讲人权的吗？人该不同的，只要我们调查局同意，法官算个屁！我想查你就查你。我拒绝，没有法官的搜索票，你们休想带我走。好，拒绝我们，罚款100万，带走。干什么？干什么？这还不是最可怕的。草案规定，对政府认定的高科技与影响国安利益有关的民间产业，也规定必须设置保防室与保防员。台积电，我们保防员要进驻了。红海，保防员要进驻了。谁敢违背当局，小心啊！批评朝廷可是要杀头的。对于民间的质疑，官方目前怎么回应呢？绝对不会有威权复辟这种事，请大家放心。那你还是没有回应，到底会不会发生上面这些事啊？未来还会发生什么事呢？蔡英文搞威权、特务、白色恐怖，我们绝对不能接受。我们在校园发动演讲、宣传、游行，同学们，我们一起抗议蔡英文！蔡英文违宪乱政，侵害人权，200,000人上街头。同性婚姻骗票，你们不满吧？一例一休，老百姓也不满吧？所有不满的群众一起上街头，看到了吧？蓝营起来抗议了，只有他们国民党能搞情报工作，我们台湾人不能搞。国民党打压台湾人，哎呦，通过保皇法。国民党到底在害怕什么？山正不怕影子斜，做亏心事才怕鬼敲门嘛。要是在美国，早就派 F-16 战斗机把这些卖国的都送走了啦。蓝绿对立是第一种剧本，而第二种剧本是，长官，我们是不是该抗议？不用，民进党想修，让他过，让他过。哈哈，看我的保防员把国民党查得一清二楚，抓起来，抓起来。哈哈，我们终于执政了，现在把保防员通通换成我们的人，把民进党一个一个抓起来。哦，我懂了。如果我们执政的时候推动，肯定会被民进党阻拦。现在他们推动了，我们继承就顺理成章了，懂了吧？我们执政就能查民进党，未来别人执政就能查谁支持台独了。民进党推动这个法案，就是为人做嫁衣。这个叫侯汉廷的，竟然把未来的事都拍出来，我们还是不要推这个法好了。但是2024不见得是国民党执政啊！白痴，你影片多看几次好吗？到底这些事情会不会发生呢？远山看海峡，我们下周见。